这个健身器材会自己运动，周围没有人，也没有一丝风，它却持续摆动了10分钟，仿佛有人在上面锻炼一样。旁边还经常出现一只黑猫，死死盯着健身器材，器材一动，黑猫就叫，看起来非常瘆人。诡异的现象一直持续到清晨，虽然慢步机已经停止了摆动，但手臂健身器又开始自己转圈，周围依旧没人也没风。工作人员壮着胆子来到旁边，突然就感到一阵寒意袭来，健身器依然我行我素转个不停。很明显啊，这鬼不怕生。工作人员不信邪，直接站了上去，看起来一切都很正常。等他下来后，器材竟然持续摆动了10分钟，难道一切都是因为惯性的原因吗？之前的小姐姐半信半疑地站上去，运动起来真的好丝滑。大家又给手臂健身器做了个对比，用相同力气转动健身器，这个问题器材比其他的整整多转了好几分钟。这时公园管理员大爷来了，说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，这是前几天新安装的，涂抹了过量的润滑油，所以比较丝滑，只要轻轻一晃就可以持续摆动很久，并不是什么超自然现象。健身器材很可能就是这只黑猫晃动的。家里没人留长发，卧室却常常出现超过1米的头发，最长的能达到2米多，比他本人都高。有时出现在厕所，有时出现在卧室，拔一根自己的头发做对比，无论是颜色还是触感，都几乎一模一样。他认为这就是人的头发，关键家人都是短发，而且最近来做客的也都是短发。一开始还误会了老公，以为是老公在外面带来的。这种现象是1周前叠衣服时发现的，衣服是刚从烘干机里拿出来的，赶紧查看烘干机，里面却干干净净，毛都没有。可慢慢的头发出现的越来越频繁，看着吓人。房子是他们租的，刚住进来也没几个月，而且像这样的房子租金却很便宜。当时房主也是很着急的往外租，他们怀疑房子里发生过什么不好的事，难不成真有那东西？摄像小哥才不信，带着毛发找到专家，专家研究半天，说从厚度和质地来看，确实跟头发非常相似。接着又放在显微镜下这么一看，结果显而易见，这并不是头发，而是一种线头，应该就是衣服上的一些缝线。接着妻子检查了所有衣服，果然在一件西装上抽出了一模一样的线头，长度也完全吻合，又是虚惊一场。他每次吃饭都往没人吃的空碗里不停夹菜，还一直说着多吃点。记者看得一脸迷惑，男人说这是奶奶的位置，他正在屋里睡觉。来到卧室一看，奶奶竟然是一具干尸，但家人却坚持认为奶奶并没有死，只是睡着了而已。说13年前奶奶就咽气了，身体却没有腐烂，甚至散发出淡淡清香。虽然看起来好像一具干尸，但血管清晰可见，一颗痣上面的毛发还在长长，指甲也还在生长。他们甚至要定期给奶奶剪指甲，所以家人都觉得奶奶没有死，只是一觉睡了13年而已。在奶奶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据孙子介绍，奶奶是13年前突发急性肺炎，在9天不吃不喝的情况下，不仅疯狂吐出黑色液体，还出现了异常排便的现象。有多异常呢？孙子形象的描述说，排泄物呈现喷涌状，呼呼的往外喷，喷出了16斤棕褐色的排泄物，接着就断气了。可奇怪的是，体温在24小时内没有下降，身体也不僵硬，除了没有气息外，没有任何死亡的症状。而且孙子清晰地记得奶奶临死前对他说的话，我要睡觉了，别打扰我。于是家人直接把奶奶接回了家，慢慢就变成了类似干尸的样态。专家说，只有在极干燥或者极寒的情况下，才有可能形成干尸。然而当地天气高温潮湿，在这种环境下没有腐烂，就很不科学。专家猜测可能是做了防腐处理，却被家人一口否定了。还说奶奶有个特别的习惯，那就是吃斋，一吃就坚持了50年，这有可能是奶奶肉身不腐的原因之一。而且当地村民都说奶奶为人善良，做了一辈子好事，这可能就是一种福报吧。奶奶的事在当地广为流传，很多人慕名而来，都想要一睹真容，还认为她家的井水是回魂汤，喝了它有神奇的力量，好像闭上眼就能看见天堂。至于究竟是什么原因，专家最后也没有给出解释。母亲在荒漠搭建帐篷，用来圈养11岁的女儿，每天强制喂食30碗米饭，如果反抗就会被母亲绑起来，甚至还在食物里添加不明液体，说是对女孩好。记者看到都大吃一惊，之所以这么做，都是因为当地有个奇葩习俗，以胖为美。这里大部分地区都很穷，女孩基本在15岁之前就结婚了，女儿尽快出嫁，意味着少一张嘴来养活，而且只有胖女孩才能嫁出去。虽然这个女孩才11岁，连她都觉得自己就应该快速长胖，赶紧嫁出去，这才是对家庭做贡献。母亲会专门搭建一个帐篷圈养女孩，他们的口号是管住腿张开嘴，目的就是长膘。她现在体重78斤，喂养结束后要达到160斤才算合格。整个过程一般需要持续好几个月，每天早上要先喝1盆加糖的骆驼奶，再吃掺了黄油的玉米糊。女孩需要2个小时内把所有的食物吃掉，大约摄入3000卡路里，相当于10碗米饭的热量。这仅仅只是早餐。记者翻开杂志，让女孩们了解其他国家美的标准。女孩看到苗条的模特都觉得不好看，说女人应该有肚子才好看，他们都坚持认为男人喜欢胖的。记者找到当地男人求证，男人说妻子越胖，在自己心中的地位越高。接着男人还对记者的身材评论了一番，说记者只是徒有虚表，身材不太行。
很快到了午餐时间，这顿饭他们需要再摄入4000卡路里，再加上晚餐，他们就要吃够9000卡路里，这相当于30碗米饭的热量。记者决定亲自体验一下，和女孩吃一样的早餐，结果吃了1/3就吃不下了，只能出去散步消食。在采访过程中，记者还发现了更夸张的事，在另一个增肥营里面被喂养的女孩大多都在10岁以下，在这里用牛奶和燕麦喂养，目的是撑大女孩的胃，为之后的喂养做准备。女孩在监视下必须要吃完，有的女孩边吃边吐，母亲却并不在意，甚至会在食物里添加增肥的药物，吃了让人昏昏欲睡。记者看了下药品说明，大吃一惊，这分明就是违禁品，根本就不靠谱。但市场上却随处可见。据了解，这种药确实有增重效果，副作用同样严重，吃死人的例子也不在少数。即使这样，也不能阻止女孩继续服用。在以胖为美的毛里塔尼亚，为了满足这种病态的审美，女孩没有选择的权利属实悲哀。大白天，她用一整块黑布把灯遮了起来，接着在地上撒了一大把红豆，让它分散到每个角落。之所以这么做，只因这天花板有点怪。狗狗不分昼夜地盯着天花板狂叫，叫声充满了恐惧。就算拿它最爱的食物，也不能转移注意力，吃2口就要死死盯着天花板。这诡异现象是从1个月前开始的，当时爷爷去世了，他们参加完葬礼就搬到了这里。狗狗一到新家就表现得很反常，不分昼夜地对着天花板叫。有人说是爷爷跟到了家里，但主人根本不相信这些，他怀疑天花板上有什么小动物之类的，于是把热成像探头伸到天花板上一探究竟，结果并没有发现任何小动物，然后又怀疑是灯光导致的，接着用黑布把灯完全遮住。狗狗突然就不叫了，看来问题找到了。可还没过2分钟，狗狗再次叫了起来，实在没办法了，主人决定去楼上邻居家看看。敲了半天都没人开门，去物业一问，物业的回答让人大吃一惊，楼上根本就没有住人，这就有点诡异了。而且监控显示，狗狗晚上叫得更厉害，身体还不停颤抖，连主人都开始怀疑是不是真的有什么脏东西，他们是真的害怕了，于是找来了动物专家。专家观察片刻却笑了起来。专家说狗的听觉十分灵敏，可以听到人类听不到的声音，说天花板上一定有细微的噪音。接着拿仪器一测，果然有声音，31分贝相当于轻声说话的音量，这种声音人类是听不到的，但狗就可以听得很清楚。把声音放大后才听清，原来是公寓管道流水的声音。之所以狗狗反应这么激烈，是因为刚搬家，再加上狗狗对环境变化很敏感，才导致它不停地叫，并没有什么鬼魂。主人终于松了一口气，解决方法也很简单，录下这个声音，然后调高音量，反复放给狗狗听，期间再给它一些奖励，慢慢矫正认知，让它爱上这个声音。果然经过多次脱敏训练，狗狗不再乱叫，很快就睡着了。它是真的累了。在这个小区开窗户必须要戴上帽子，还要在规定时间内关好窗户，拉上窗帘，接着在阳台外再放上几只小老鼠。只因这小区外面有个怪东西，小区住户每次开窗前都很紧张，要先仔细观察一番，然后小心翼翼地开窗。有时为了安全，他们不得不戴上帽子，但还是被什么东西狠狠踹了一脚，帽子上都留下了重重的脚印，就好像被石头砸到一样。仔细一看，这东西竟然是只红隼，凶狠中透露着一丝沙雕。小区业主都不明白它为啥会不停地攻击大家，外面明明没有它的身影，只要一打开窗户，瞬间就会飞到你面前发起攻击，根本反应不过来，有时还会悬停在空中，恶狠狠地盯着大家，好像有什么深仇大恨一样。专家表示，红隼一般不会主动袭击人类，猜测附近一定有它在意的东西。大家安装摄像机仔细观察，果不其然，在空调外机附近还真发现了异常，这里面竟然有一窝小红隼。原来红隼妈妈把大家都当成了潜在威胁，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保护孩子。就在这时，又出现了另一只红隼，应该就是幼鸟的父亲。夫妻俩分工明确，爸爸负责出门找吃的，妈妈负责小家伙们的安全。小红隼胃口很大，每次抓来的食物都不够吃，爸爸只能不停地出门找食物。这时专家又发现了新问题，小红隼已经到了练习飞行的时候，却迟迟没有离巢，应该就是由于食物短缺，导致小红隼长得比较慢。为了让它们早点回归自然，大家决定给它们营造一个安心的环境，每天规定时间内就不在阳台晾衣服了，接着还给它们提供了充足的食物。红隼妈妈看到小老鼠，激动到不行，天上掉馅饼啊！这时一下叼走一个，果然一孕傻3年，抓到半空竟然被小老鼠挣脱了，还好凭借高超技艺在空中再次抓了回来。希望小红隼能赶快长大，早点学会飞行，回归自然。他从不买菜，天天却有吃不完的蘑菇，他却怕到不行，因为自从搬进新房后，房子竟然开始长黑色蘑菇，一天就能长高半米，到了晚上还会化成一滩黑水，看着非常瘆人。拔掉后隔天就会重新冒出来，还越长越多，业主直接被吓哭了。把地板拆开才发现，情况比想象的还可怕，蘑菇就长在卫生间墙角。大概1个月前，墙角第一次长出蘑菇，当时他也没在意，直接拔掉了。但没过几天，这种长相古怪的蘑菇再次冒了出来，而且越来越多，直到最近这次，一下子竟然长出了7、8朵，甚至其他地方也开始长。卫生间吊顶上尤其严重，蘑菇白天是白色的，一旦到了晚上就变黑，还流出黑色液体，看着实在诡异。他找来物业处理，把地板拆开后发现，
下面不仅异常潮湿，而且黑黢黢的一片。研究了半天也没找到具体原因，但可以确定的是，卫生间防水没做好，有明显的渗水现象。接连4次长出蘑菇，还一次比一次多，自己住着实在不舒坦。王女士找到开发商要求退房，开发商却一口咬定是王女士自己的问题，死活就是不给退。实在没办法了，他找来了节目组。现在当务之急是先确定这蘑菇有没有毒。于是记者找到了菌类专家，才知道原来这种蘑菇叫做墨汁鬼伞。专家表示，虽然名字听起来有些惊悚，但蘑菇是可以吃，不过要在幼嫩的时候才可以，但最好不要喝酒，否则会出现中毒现象。不过专家强调，只要是野生类的蘑菇，他都不建议食用。至于他家为何会接连长蘑菇，专家猜测木地板上应该有很多的孢子，孢子呢就相当于蘑菇的种子，再加上地板潮湿，刚好温度和湿度都比较适合，于是就重新萌发生长了。要彻底解决王女士的心理负担，就要彻底解决墙角长蘑菇的事。专家建议，第一就要对地板进行更换和清理，第二要保持屋内干燥和通风。在记者的帮助下，他再次联系上了开发商，对方表示会彻底进行清理。目前呢已经对卫生间墙角进行了整改，原有的地板已经拆掉了，地基也进行了清理，之后会重新做卫生间的防水，相信问题可以得到解决。村头的坟墓凭空出现了一个洞，看痕迹应该是刚挖的。晚上还看到个黑影一直在周围晃，这诡异现象令村民倍感不安。隔天坟头上又出现了一只狗，一直在附近徘徊，有人靠近就会大叫，就这样不分昼夜的趴在坟墓上。这狗并不是村里的，为啥会一直守着坟墓呢？村民觉得可能是这墓主人投胎成了狗。节目组让大家不要迷信，想要找到原因，看来得从坟墓下手了。但这都是老坟了，在村里问了一圈，根本不知道墓主人是谁。但很快一位前来扫墓的大妈告诉了大家一个关键信息，说前段时间来扫墓见过这狗，狗狗是有主人的。接着大家还在附近发现了狗链子，而且每当车经过这里，狗狗都会警觉地注视着每一辆车。大家猜测狗狗应该就是被遗弃在了这里，它一直在等主人来接。大家决定帮它找到主人，各种途径都试过了，甚至连派出所都去了，也没有找到。坟墓下的洞也是他挖的，平时就住在里面，大家都很担心他的健康情况。兽医观察到他鼻子很湿润，看起来还是很健康的。现在当务之急就是给他提供食物和一个狗窝。他远远地待在一边，谨慎地看着村民做的一切，但很快就接受了村民的爱，看起来也是饿了好久了。大妈表示，在没找到主人之前，自己会好好照顾他的。他对着家里的窗户连续拍了5个小时的照片，只为拍到一个熟悉又恐怖的东西。一家人最近被这东西搞得心神不宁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他家住3楼，最近却出现一个梳着双马尾的老太婆，趴在窗户死死盯着一家人，就问你怕不怕？这鬼脸是偶然拍到的，一开始以为是窗边玩具印上去的，放大后一看不对劲，越看越像人脸，更像是一个面目狰狞的老太婆，这把他看得头皮发麻。紧接着对着窗户又拍了几张，结果照片里神秘的老太婆又消失了。你就说怪不怪吧？关键这是3楼啊，一般人根本就上不来。他觉得这根本就不是人，赶紧拿着这鬼照片找到专家。专家对照片进行数据分析，结论是这鬼脸是真实存在的，并不是 PS 的。但专家并不认为是灵异事件，他认为是室内物体反射产生的阴影而已。仔细观察后，发现鬼脸旁边有椅子的影子，猜测这鬼脸应该是挂在椅子上的衣服反射形成的。紧接着专家开始了测试，在椅子上挂好衣服，对着窗户拍照，拍到的照片上果然出现了一些轮廓，但并不像人脸。专家继续摆弄衣服，尽可能的弄出更多褶皱，就这样一直拍照测试了5个小时，终于拍出了之前的鬼脸。所以这就是一种巧合而已。他们对着大妈的胸部 X 光片议论纷纷，都感觉不可思议，因为 X 光片显示大妈胸口竟然有根5厘米长的针，距离心脏只有1毫米。拿金属探测仪在大妈胸口一扫，仪器就会发出哔哔哔的声音。这针已经在体内存在10多年了，最近体检才发现，关于这针是怎么进入体内的，大家众说纷纭。有人说是吃东西误吞下去的，但这个说法很快就被医生否定了。通过食道很难到达现在的位置。另一个大叔说，也许是大妈做完针线活后睡着了，翻身过程中针就刺入了体内。医生说这种假设是最有可能发生的，因为胸前的软骨很容易就会被刺穿。现在针距离心脏只有1毫米，剧烈运动或者稍有不慎都可能危及生命。现在最重要的是赶紧把针取出来。在进行了全面检查后，医生表示手术过程中很有可能会发生紧急情况。医院在做好万全准备后，大妈被送进了手术室。针和静脉看起来很相似，因此很难区分。为了避免触及肺部和心脏，手术不能出现一丁点的失误。不过还好，经过漫长等待，医生成功把针取了出来，已经变得锈迹斑斑。术后大妈状况良好，看着伴随了自己10多年的针，大妈唏嘘不已。她当着医生的面，用随身携带的铁锤疯狂敲自己，边敲还边笑，敲完肩膀敲膝盖，这可是一把货真价实的铁锤啊！大叔每天就用塑料袋装着随身携带，一有时间就哐哐往身上敲，即使在门外也能听到敲打声。敲完膝盖敲肚子，敲完肚子敲敲胸，顺便敲敲胳肢窝，接着敲下巴和上巴，最后敲敲脑壳，从下往上敲了一遍。他说一点都不痛，甚至还挺爽。
摄像小哥试了试，差点试试。大叔给自己这套按摩手法取名锤子疗法，说自己一身腱子肉就是这么敲出来的。锤子疗法还可以燃烧腹部脂肪，8块腹肌也是这么来的。这么看来好像真的有用，但不管怎样，大叔已经收获了一批小迷妹。这些处在更年期的小迷妹都觉得锤子疗法能消除疼痛、缓解疲劳，总之非常有用。关键还都觉得大叔很帅，但当他脱掉上衣，脊椎都被敲得通红，长了厚厚的老茧。来医院检查，发现大叔有颈椎间盘突出的问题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明明敲打后很舒服吗？怕医生不信，当面拿铁锤哐哐敲了起来。敲完上面敲下面，医生表示锤子疗法确实帮助他锻炼了手臂肌肉，但不建议继续做，很可能会加重颈椎间盘突出的问题。听了医生的话，大叔回家就把铁锤换成了按摩椅，笑嘻嘻的表示自己主打一个听劝，大家千万不要模仿哦。他要挑战徒手把生肌肉拍熟，没想到过程中意外不断，难度大大超乎了他的想象。在拍打了135000次，看到肌肉变熟的那一刻，感觉一切都值了。废话少说，挑战开始。真徒手是不可能的，所以先打造工具，模拟人手拍打的效果。原理就是把动能转化成热能，从而使肌肉变熟。准备完成开始挑战，结果还没拍2下，设备就散架了。他决定对设备整体升级，支架全部换成了镀锌钢材质，给外壳又加装了保温泡膜。挑战又开始了。可没过多久，电机又冒烟了，肌肉看起来也没太多变化，但他没有放弃，很快又研制出了打肉机 2.0 版本，把电机换成了柴油机，拍打装置也换成了旋转的，效率显著提升，结果把肌肉打成了肉泥。他还是大大低估了工程难度，总结原因是力道太大，所以现在需要一个速度快、力道轻的打肉机。经过不懈改造，工具终于是改完了。这次他使用了气凝胶保温材料包裹肌肉，这样能把热量损失降到最低。内部再安装无线温度计，时刻监测肌肉温度。接着挑战又开始了，很快温度就升高到了9度，就这样一直拍打了几个小时，来到5万次，温度也上升到了33度。拍打7万次的时候，温度就来到了40度。随着温度不断升高，看起来把鸡拍熟是很有可能实现的。拍打10万次的时候，意外又发生了，打肉机螺栓磨断了。小哥决定先看一下肌肉的成熟度，打开包装，一股刺鼻的味道袭来，切下来一块想要尝尝，犹豫了很久还是没下去嘴，只能接受失败。现在要做的是继续升级打肉机，为了防止螺栓再次磨断，这次使用了大尺寸的淬火钢螺栓。升级完成，接着挑战。刚开始一切都很顺利，但不出意外的话，肯定又要出意外了。这次电源又烧了，虽然状况不断，但这更加激发了他的斗志，说什么也要吃上一顿用拍打方式做的饭。于是不惜一切代价，重新升级了打肉机的机械臂。他退而求其次，决定来拍打牛肉，毕竟牛肉不用做到全熟，来个5分熟就行。而且之前已经证明过，打肉机可以把肉加热到40度以上。说干就干，把新鲜牛肉装进包裹，挑战正式开始。拍到2万次的时候，遇到了瓶颈，牛肉包装拍漏了，这属于小问题，换个包装继续。温度很快来到了50多度，又继续拍打了一段时间，温度上升到了60度。小哥非常激动，这意味着5分熟牛排已经好了，他已经迫不及待想要品尝一下。刚打开包装，汤汁就流了出来，看牛肉的色泽，好像已经熟了，闻起来怎么说呢？味道非常像牛排，一刀下去血水就冒了出来，不错，是正宗的5分熟。小哥切了一块送进嘴巴，据说口感非常不错，但他还是没有放弃把鸡肉拍熟的想法，再次尝试，一直拍打了90分钟，最终鸡肉还真被拍熟了，但他没有吃，可能是鸡皮收缩的原因，鸡竟然睁开了眼睛，所以没敢吃，但得出了一个结论，要拍熟一只鸡，至少需要拍打135000次。你学废了吗？这个公寓的住户凌晨4点必须起床，然后捂着耳朵站在墙角，也并不是他们想起床，而是被一个怪声吵醒的。每到凌晨4点，整个公寓就会传来敲门声，有时声音又像小孩在楼顶玩玻璃球的声音。物业也试图找到声音来源，关闭了所有能产生噪音的设备，但声音仍然存在，现在反而变本加厉，什么奇怪的声音都会出现。公寓住户都被搞得精神崩溃，这个大妈就受不了了，长期折磨让她患上了神经衰弱，现在只能在外面租房住。大家偷偷安装了监控，想看看到底有多夸张。一到凌晨4点，震耳欲聋的声音把摄像小哥都吓一跳，噪音高达90分贝，要知道地铁站的噪音才81分贝而已。大家发现用铁锤敲打瓷砖的声音和这怪声很像，怀疑是有人故意这样做的。到底是什么人会一直制造这种声音呢？犯罪心理学家表示，半夜发出这种声音能影响人们的生活，这可以让他内心得到莫大的满足。这种人就是心理变态。大家决定找到这个罪魁祸首，准备了10多台监控，蹲守在大楼各个角落。结果几天下来，这怪声突然神秘消失了。大家猜测这个制造噪音的人已经害怕了，其实没必要再调查了。1个月后，节目组回访，物业表示自从节目组开始调查后，声音就没再出现过。这下大家都能安心睡觉了。大叔每次开车必须要带上一包白色粉末，等红绿灯就赶紧拿出来舔2口，说这东西能救命。
吃饭时大叔只是喝了一碗汤，所有人都不可思议地看着他，因为他往汤里加了满满1勺的白色粉末，米饭上也加了2勺，吃得津津有味。酒足饭饱喝点水，水里竟然也加了1勺。话说这到底是啥味道呢？大叔表示非常美味，同事决定尝一下，一口下去，差点被送走，才知道这粉末原来是味精。同事觉得他有病，怎么会有人喜欢喝味精水呢？大叔一脸傲娇，说那是38年前的一个夜晚，自己喝醉后，原本想去厨房弄一杯糖水，结果迷迷糊糊中错把味精当成了白糖，没想到却打开了味觉新世界，彻底爱上了这种味道，每天都要吃200克，38年来一共吃掉2774公斤。大叔说自己不仅没事，反而还更有精神了，味精甚至还救了自己的命。此话怎讲？原来他患有一种叫做布尔格氏的罕见疾病，为了控制病情，他不得不截肢了手指。很多得这个病的人过不了多久就会死，而自己20年来却没有事。他认为是味精救了自己，控制了病情恶化，但真的是这样吗？医生给出了不同的说法，检查发现他得了严重胃病，由于味精的大量摄入，还导致了糖尿病，也就是说味精对他的病情不仅没帮助，反而还加重了，所以他必须停止吃味精，要相信科学。大叔表示那这样自己的快乐就没有了，不过为了健康自己会慢慢戒掉味精，那就让我们祝大叔早日康复吧，大家千万不要模仿哦。大妈为了保命，每天往墙上涂抹密封胶，家里还装满了监控，时刻盯着，而且有床不睡，偏偏住在了厕所里，吃喝拉撒全在里面，掀开垫子下面全是尿，他却说味道清新自然，厕所门时刻紧闭着，好像在躲避着什么。他说只要离开厕所就会头晕目眩，全身酸痛，不得不离开的话就要全程戴口罩，还要不停喷着空气清新剂。问他为什么这样做，他说家里会泄漏毒气，都是从这些墙壁缝隙里散发出来的，闻到就会眩晕。因为之前和邻居吵过架，大妈认为是邻居故意往他家泄漏毒气，以此来报复他。他甚至在家里各个角落都安装了监控，为了防止毒气扩散，他封死了家中的各种缝隙，整个房子几乎都覆盖了厚厚的密封胶。由于厕所的气味最小，于是成了他的庇护所。虽然大妈说的好像真有这么一回事，可奇怪的是，大家并没有闻到什么异味，于是决定偷偷拜访下邻居，并没有发现什么特别之处。然而大妈并不相信记者说的，表示毒气带来的疼痛是真实存在的，自己经常被熏得睡不着。为了缓解她的焦虑，大家请来专家对房子里里外外检测一番，然而检测后并没有发现任何有害气体。大家希望她从厕所搬出来，大妈却突然暴躁起来，把大家都赶走了，说她不相信仪器，自己的鼻子是最灵的。隔天她反常的出门去了医院，见到了一个躺在病床上的男人，一见面男人就哭了，原来这是她丈夫，10年前得了中风，就一直住在医院里。大叔知道大妈一直睡在厕所里，也知道大妈精神出了问题，一想到这些就止不住的哭。他只想大妈能安稳的睡觉。心理医生表示，丈夫住院后，她不得不独自生活，产生了严重的焦虑和孤独感，可能慢慢就产生了幻觉。医生建议给大妈多一点陪伴，慢慢就会好起来的。节目组也不含糊，决定帮人帮到底，给大妈更多关爱，陪大妈聊天，还一起在厕所吃饭。几天过去了，大妈突然从厕所出来，开始做饭，给大家做了一桌好吃的，说现在已经闻不到什么毒气了。看起来大妈终于走出来了。这佛像每天在流血，从额头到后背都不断往外渗，这血越渗越多，看着吓人。他们把佛像放在太阳下，用摄像机对着，这血就在众目睽睽之下渗了出来。佛像里面看来有东西啊，用榔头一敲，里面发出的声音更让大家确信，佛像里面绝对装满了东西。佛像是别人送他的，刚开始就额头上有一点点液体，大妈也没多想，顺手就给他洗掉了。但他万万没想到，接下来佛像全身都开始渗血，才明白过来这佛像不对劲。大妈这下彻底慌了神，因为听说佛像流血泪必有大灾。在记者的帮助下，找到了木雕师傅，师傅捧着佛像左看右看，也懵了，说从来没见过会流血的雕像，感觉这更像是一种诅咒。这下大妈更慌了，最后实在没办法了，大家找到专家对佛像进行取样检测，结果显示佛像表面有很多细小的孔洞，渗出的粘稠液体其实是树枝，也就是说这佛像就是用一整块松树树枝做成的，而且里面也没有干透，所以才会一直渗出红色的树枝。听到这里，大妈终于松了一口气。她每隔半小时就要换一双袜子，包里每天都装着10多双袜子，外加一条毛巾。同事都觉得她有病，而她确实患有非常严重的多汗症。有多严重呢？大家做了个测验，不到3分钟，汗水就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冒了出来，甚至直接滴了下来，双手每时每刻都像刚洗完一样。这还不算什么，更让她尴尬的是腋下的汗珠多到能直接流出来。看恐怖片的时候，双手简直成了水龙头，被子一湿一大片。脚上的情况也同样严重，这给她的生活带来了极大困扰。每天出门包里必须要装10多双袜子，方便随时换一双。因为手滑，零食包装根本撕不开，想玩一会游戏，结果触屏就没反应了。下班回家呢，指纹锁却识别不出来，用过的键盘铺上纸巾，瞬间就浸湿了。鼠标也像刚洗完一样，
写工作报告，汗水都会顺着笔尖滴下来。小姐姐表示，这些她都能接受，最让她难过的是别人的嘲笑。从小就被人叫做小师妹，她的梦想是当一名厨师，做日料、手握寿司之类的。因为多汗症，她不得不放弃了梦想。说着说着就哽咽了。小姐姐也去过很多家医院，都没有找到多汗症的确切原因。最后小姐姐也想开了，既然无法改变现状，那就接受它，接纳不完美的自己。最近还做起了直播，大方展示了自己的多汗症。我觉得小姐姐很值得我们学习，保持乐观的心态最重要。38度的天气，她却穿着2件羽绒服，扬言要挑战2天减肥40斤，还说减肥是世界上最简单的事。说着就打开了取暖器，在密闭的房间内开始疯狂跳绳。现在体重192斤，目标是减到152斤。没一会她就满头大汗了，但她并没有停止，跳了整整3小时，脱掉上衣轻轻一拧，汗水差点落地成河。她信誓旦旦地表示已经减掉10斤了，我听你在放狗屁。来，直接上秤，184斤，3个小时内竟然减掉了8斤，可恶，被他装到了。他没有休息，连口水都没喝，接着来到健身房，穿着羽绒服跑步。周围人听说他要挑战2天减肥40斤后，都感觉这人多少有点不够头。就这样运动加节食24小时后，再次上秤，现在的体重减到了177斤，24小时内一共减掉了15斤。照现在的速度来看，2天减40斤感觉真的能实现了。挑战还在继续。第二天一大早，他穿上羽绒服就去跑步了，还都是跑的上山路。回家后妈妈喊他吃饭，他却在冰箱拿了2个冰块含在嘴里，继续疯狂跳绳。现在已经过去了32个小时，就要进入最后的冲刺了。结果节目组却发现他在街边的便利店偷偷吃烤肠，还喝了1罐可乐，看来坚持不下去了吧。他却说无所屌味哦，不吃饱哪有力气减肥。不过还好，回家后他继续运动到深夜。第3天一早，挑战时间到，他已经准备好上秤了。现在体重是166斤，也就是2天内减掉了26斤。虽然有一点打脸，但也很夸张了。他认为烤肠和可乐影响了自己，说自己最高纪录1天减掉过30斤。记者忍不住问他，为什么要用这种近乎自残的方式减肥呢？他说自己曾经是一名拳击手，拳击比赛是分重量级的，为此进行过无数次的节食减重，知道如何快速减重和增重，还告诫大家千万不要模仿，一般人是学不来的。可恶，又被他装到了。大妈每天捡钱100块，却差点丢了老命。钱都是从这棵柿子树下捡的，硬币每天早上都会准时出现，1个月捡了1大杯。对于这种现象，当地老人说柿子树果实累累，象征着家族兴旺，可能是有人对着树许愿丢下的硬币。可奇怪的是，附近其他柿子树下却找不到任何硬币，只有他家店门口的树会这样，这就有点诡异了。大妈很焦虑，说这明显和自己有关，难道是有人在对自己下蛊吗？大家决定偷偷安装监控，找到这个丢硬币的人。经过漫长等待，终于发现了一位可疑人员。大家亲眼看见他经过柿子树的时候丢下了一个什么东西，记者赶紧追了上去，却结果发现他只是丢了一个树叶而已，是个误会。说来也奇怪，自从安装了监控，就再也没发现什么可疑人员，但每天早上树下的硬币还是准时出现，从不缺席。这下他更慌了，只能没日没夜地守着监控。终于在第3天，他看到一个神秘的身影在向树下丢东西，而这个身影竟是每天都会和他见面的人。店主大妈吓得不敢说话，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测，他在一枚硬币上贴了一张白纸，偷偷放进了收银机。没一会，店里来了一个收废品的大妈，买了一杯咖啡，店主把带记号的硬币找给了他。第2天早上，这张带记号的硬币果然出现在了那棵柿子树下。店主确认一直丢硬币的就是这位收废品的大妈。随后节目组找到废品大妈，大妈也承认是自己丢的。至于为什么一直这样做，大妈说店主每天都会把废纸箱给自己，而且还不要钱，为了表达感谢，每次会从卖纸箱的钱里拿出50偷偷丢在树下。知道真相的店主终于松了一口气，真是一个温暖感人的灵异事件啊。大妈每天都在脸上拔罐，起床第一件事就是拔罐，拔罐的数量还越来越多，从1个罐到现在的6个，脸上都快塞不下了。工作的时候拔，逛街的时候也拔，脸上都红肿淤青了，却依旧继续拔罐。最急的是她老公，怕她拔死了，也试图阻止她，但她根本不听，还说老公根本不懂自己。现在反而变得越来越离谱，觉得白天拔罐根本不够，甚至连睡觉也开始拔。1夜过后，脸上红肿得很严重，她却说真舒服，说着还要给记者试一试，直接拔了2罐。片刻后，记者就被拔成了猪头。大妈说，你看你湿气太重，都露原形了，以后要多拔罐才行。记者摸着自己的猪头，而不是摸着自己肿胀的脸，没敢说话。现在大妈每天逛菜市场都顶着6个罐罐，众人议论纷纷，但她毫不在意。路过的大妈终于忍不住了，问她为什么要伤害自己。大妈终于说出了原因，原来她之前做生意意外破产，别人都说因为她面相不好导致的。有次看到别人在腿上拔罐，她突发奇想开始在脸上拔罐，慢慢的发现皮肤竟然变好了，甚至还有瘦脸的效果。从那以后就开始在脸上拔罐。拔罐对皮肤真的有好处吗？大家带她来医院，一番检查后，医生表示她皮肤弹性很差，拔罐不能说对皮肤非常有好处，只能说完全没有，甚至还有反效果。不过大妈却坚持认为
自己的皮肤比过去好多了，完全不把医生当回事，还当着医生的面拔上了火罐。医生看得很迷惑，最后表示随他去吧，但不建议他每天超过30分钟，否则会给皮肤造成很大负担。大妈感觉医生说的应该有点道理，最后表示自己会尽量降低拔罐时长，大家千万不要模仿哦。这座老房子会不停地分泌黄色液体，流得满地都是。大妈们看到却异常兴奋，像疯了一样蹲在地上，用年糕蘸着液体，吃得一脸享受，甚至有人趴在地上舔食，他们还会把液体收集起来，说这液体能包治百病。听到此话，一旁的大叔也忍不住了，喝了一口后却一脸嫌弃，神秘液体越流越多，甚至连屋外也开始流。现在主要的流淌线路是3条，屋内2条，屋外1条。液体已经对这座老房子形成了包围之势，让大妈如此疯狂的液体到底是什么？节目组找来专家，用热像仪一测，屋顶的温度竟然高达43度，这就很反常了。接着来到屋顶一探究竟，可以看到密密麻麻液体流淌的痕迹，有些液体都凝固了，屋顶的木板都被浸透了，颜色也变得深沉，不知道液体是否具有腐蚀性。观察了半天，发现所有液体都是从一个缝隙里流出来的。专家壮着胆子把手伸到里面去抠，却抠到了一坨湿哒哒黏糊糊的东西，吓得他赶紧爬了下来。下来仔细一看，这不就是蜂巢吗？里面都是满满的蜂蜜。看到这一情况，在场的所有人都松了一口气。大妈表示，我说怎么吃起来有点甜呢？但为什么满是蜂巢的屋子里却没看见蜜蜂呢？专家表示，可能是由于最近大妈们在屋里上课，环境非常嘈杂，久而久之蜂群不能安稳工作，最后不得已弃巢了。大妈们听到这个消息都很伤感，这么好吃的蜂蜜以后吃不到了可咋办？大妈只是在家种了一个盆栽，却引得植物专家纷纷上门参观。只因这盆栽实在不一般，一夜就能长高20厘米，10多天就长到了3米。大家架起摄像机对着植物顶端，一夜过去了，植物肉眼可见的疯狂生长。据大妈介绍，这盆栽大有来头。前段时间她做了个手术，出院后就遇到了一个怪和尚，什么都没说，就把这植物送给了她。说来也是奇怪，自从这植物来到家里，大妈身体也在一天天好转。大妈觉得这一切都是盆栽带来的，认为她肯定是被高僧加持过。从那时起，大妈每天精心照料，浇水都用山泉水。刚开始她只是冒了一个小尖尖，没想到10多天竟然疯长到了3米。她现在就想知道这东西到底是啥。专家看到这景象也觉得不可思议，因为当地环境不利于它生长，长成这么高非常罕见。说这是一种墨西哥植物，名叫龙舌兰，这根长长的就是它的花茎，最终可能会在顶端开花。据说每30年才会开一次，而且环境要非常适合。但韩国的冬天太冷了，可能无法等到开花的那一刻。最后专家还说了一个残酷真相，龙舌兰一生只开一次，那就是一旦开花，也就意味着它的生命到头了。大妈显得很伤感，专家说可以采集到种子进行播种繁殖。大妈又恢复了笑容。1个月后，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龙舌兰真就开花了，艳丽的黄色花朵看起来好像一把火炬，上面还泛着光，蜜蜂都被吸引来了，最终高度也达到了3.6米。全村男女老少齐聚一堂，都想来沾沾好运。据说龙舌兰开花就能实现愿望，众人纷纷点赞许愿。一群专家对着一坨大便又摸又闻，还用吸管收集起来。只因这坨粪便不一般，是这面墙拉出来的。每天早上这面墙就会出现满墙粪便，有长有短，有粗有细。然而这条街上只有他家墙上会出现这种现象。你要说有小动物在地上拉屎可以理解，但什么动物会在墙上拉屎呢？大叔认为应该是有人故意这样做的，但仔细想想，自己并没有得罪过任何人啊。他甚至偷偷安装了监控，始终没有拍到任何可疑人员，但粪便每天还是准时出现。你就说怪不怪吧？这到底是谁的大便呢？大家请来专家，决定从大便入手。专家对其取样化验，只要提取到其中的 DNA， 一切就真相大白了。节目组也没闲着，又偷偷安装了几台摄像机，全方位无死角的监控整条街道，一直到早上都没拍到什么可疑人员，但粪便还是准时出现了。大家仔细查看监控录像，发现大便是突然从天而降的，没有任何征兆，确实是奇怪呀。与此同时，粪便的分析结果也出来了，专家说这就是人类粪便，而且还是个女人的。听到这消息，大叔更是百思不得其解，到底是谁做的呢？既然是人为的，那一定能拍到他。节目组把整个街道都装满了摄像机，发誓一定要找出这个始作俑者。终于在第5天拍到了大便的飞行轨迹，还拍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。监控显示，大便就是对过邻居丢过来的。看到这个结果，大叔懵了。邻居名声挺好的，实在想不明白他们为啥会这么做。白天节目组拜访了邻居，老人说自己妻子有老年痴呆症，不知道妻子的这种迷惑行为，表示很不好意思，说可以帮忙打扫，以后会看住妻子，不会再让她乱丢便便。知道真相后，大叔也表示理解，知道怎么回事就行了，起码不用整天提心吊胆了，大不了就勤快点刷墙呗。大爷没病，却在家里常备一箱狗皮膏药，每天睡觉前妻子就会帮他贴膏药，手上、额头各来一个，耳朵、下巴也不能少，除了眼睛，全身都贴满了狗皮膏药，像个木乃伊一样。现在就可以安心睡觉了。但妻子却说他根本就没病，甚至比同龄人还要健康，啃骨头比狗啃的都干净，下地干活也没有任何问题。由于身上贴满了膏药，太阳一晒就会变得很烫，
所以不能长时间在地里干活。街坊邻居都不能理解大爷的迷惑行为，而且长期贴膏药还对皮肤造成了严重伤害，有些部位都出现了溃烂。检查后发现情况更严重，大爷患上了接触性皮炎，必须要停止使用膏药。那他为啥10多年来每天坚持贴膏药呢？经过心理咨询才知道，原来10年前大爷不小心掉进了坑里，过了3天3夜才被救上来。从那以后就开始做噩梦，每天都感觉有东西在身上爬。偶然贴了一次狗皮膏药后，竟然连续2天都没有做噩梦。从那之后就离不开膏药了。医生给的建议是定期来医院做辅导，慢慢改变想法，做噩梦的情况就会得到改善。奶奶只是吃了一勺东西，孙子却面目狰狞地看着他，因为奶奶吃的东西实在奇葩。随后拿出自己的假牙，在上面又挤了2道这东西，接着戴了起来，看着属实恶心。一问才知道，这东西竟然是眼药膏，而且奶奶已经吃了4年，她一定是对眼药膏有什么误解吧？眼药膏在她手上，除了不用在眼睛上，哪里都能用，根本不需要唇膏和护手霜。奶奶说，尤其治脚气一绝，今天涂明天好，实在是居家必备良药。节目组问她吃起来是啥感觉，奶奶一脸沉醉，说入口绵柔回味甘甜。吃饭时奶奶又把眼药膏挤在假牙上，说这样就可以啃得动骨头，还能帮助消化。原来奶奶一直有肠胃方面的问题，也吃过一些药，但有严重的副作用。后来不知道怎么想的，吃了一次眼药膏，结果胃里一下就舒服了，就这样一直吃了下来。家人都很担心奶奶的身体健康，劝她不要再吃，但奶奶根本不听，最后被家人带到了医院。检查下来，医生明确表示眼药膏不是万能的，不仅没能帮助她，还引发了食道炎，必须停止这种行为，大家千万不要模仿哦。大妈端着刚熬好的牛骨汤进了厕所，直接用骨汤洗脸。她说必须要用熬了12小时的牛骨汤，这样对皮肤才好。更夸张的还在后面，洗完脸后，她竟把生牛肉当面膜，整张脸贴满了新鲜牛肉，血水还不停往下滴，用完也不浪费，直接吃掉。最急的人是她妹妹，认为姐姐38岁的年纪看起来像18岁，容易引来非议，而且由于常年吃生肉，去医院检查发现身体还发生了一个奇怪的变化，但她并不在意，反而还让记者也试一试，拿出新鲜牛肉就往记者脸上涂，边涂边问记者感不感动，完事还让记者尝一口。记者含着生肉，迟迟不敢往下咽，因为每天吃新鲜牛肉开销太大，他没事就要去餐厅打工，这样还可以顺便吃点餐桌上的剩肉。老板看到也不敢说什么。下班后他来到海鲜市场，这又要干啥呢？只见他选了一条鱼，简单处理了一下，抱起来就啃，不一会整条鱼只剩下了骨头。但这样生吃真的健康吗？大家带他来到医院，结果在肠道里竟然发现了一条长达1米的绦虫，医生及时为他进行了驱虫，还告诫他为了健康不能继续生吃了，大家千万不要模仿哦。整条街只有这棵树，每天早上都会剧烈晃动，鸟都不敢在此停留。往下一看，才发现有个大叔在疯狂的拿头撞树，哐哐1分钟就要撞60次，都撞出血了。大叔却说这样对身体好，脑袋锻炼完，肩膀也不能少，拿出药膏随便涂一涂就好了，这样真的不会痛吗？大叔轻蔑一笑，说自己已经锻炼5年了，还让记者摸摸看，果然已经练就出了厚厚的老茧。大叔还一脸傲娇，劝大家不要模仿，否则很可能脑袋开花哦。这条街上的店主都说，每天都能看到大叔撞树，就没见过额头不流血的时候。不过呢，还是心疼这棵树多一点。大叔看起来一身的暴力，工作起来却非常安静，为啥会选择这种奇葩的锻炼方式？大叔表示自己以前是拳击手，因为比赛打得不好，根本赚不到什么钱，为了养家糊口，他脱下拳击手套，拿上锤子，成了一个修鞋的。由于摊位所在区域治安很差，经常发生一些打架斗殴的事件，为了防止别人找自己麻烦，他决心变成一个狠人，让别人都知道自己不好惹，所以就开始了这种奇葩的锻炼方式。节目组决定给大叔一个惊喜，带他来到拳击馆，面对久违的沙袋，大叔跃跃欲试，熟练地缠上绷带，和陪练一阵切磋。毕竟久疏战场，看得出来力不从心，但大叔还是很开心，这是自己的梦想啊。大妈刚从银行取了钱，却故意丢在了板凳上，把钱还给他，他直接把钱丢进了下水道，接着放声大笑。看到有镜头在拍他，大妈神色慌张地跑开了。走访一圈才知道，这大妈的反常行为还不止这些。附近菜市场的商贩都收到过大妈送的钱，每天送2万韩元，丢下钱就走，从不说话，真的是奇怪呀。大家在市场安装监控，经过漫长等待，大妈终于出现了。大家偷偷跟踪她来到银行，只见她取完钱又随手送给了一旁的老太太。出门后又开始给路边的小贩发钱，一出手就是3万韩元。大家继续跟踪，发现大妈的迷惑行为还在继续。在买了几个汉堡后，她开始给身边陌生人分享，剩下了一个，她一口没吃，直接丢进了垃圾桶。这种种怪异举止到底是为什么呢？大家一路跟到了大妈家，才发现她家并不富裕，甚至还有点破。问她为啥要给别人钱，大妈却一口否认。大家拿出拍到的送钱视频，大妈立马改口，说自己是奉命办事，是山神让她这样做的，然后又扯了一些有的没的，越说越离谱，看起来精神不是很正常。另外大家还发现大妈财务状况并不好，存折上也只有7万多韩元，
甚至水电费都没付，生活本身就很困难。大家去社区街道走访，街道办事处的工作人员都知道大妈情况，想要帮助她都被拒绝了。节目组觉得有必要带大妈去医院看看了，结果一听去医院，大妈直接哭了起来，说自己必须要听山神的话，否则就会受到惩罚，让大家不要管她。看起来病得确实不轻啊。经过连续几天劝说，大妈同意去医院。和心理医生交流过程中，大妈还是不断的胡言乱语。医生说这就是典型的精神分裂症，同时还出现了幻觉，都是由于长期缺爱导致的。之前收到过钱的商贩听说大妈的情况后，都表示要把钱还给大妈，还要给她温暖，让大妈感受到被爱，赶快好起来，省流。大妈得了精神分裂症，她要挑战2天内用肚子孵化鸭蛋，没想到比生孩子还繁琐。在看到小鸭子的那一刻，感觉一切都值了。废话少说，挑战开始。孵化鸭蛋呢需要37度，他测了下体温，37.5度非常适合，再加上自己经常出汗，温度和湿度都比较适宜。接着呢就要做个孵蛋器，用来把鸭蛋固定在肚皮上。他找来一堆工具，忙活了半天，终于做好了便携式孵化器。现在呢就缺鸭蛋了，只能去找鸭子借一颗。这颗呢看着还不错，就它了。把蛋塞进孵化器，贴到肚皮上，孵化呢就开始了。孵蛋过程呢要持续不断，所以呢睡觉也要带着孵化器，时不时就要掀开衣服检查一下，还要把鸭蛋翻个面，防止紧靠肚子的那一面烤熟。即使去超市也要带着孵化器，每过1小时就要翻一下，只有洗澡的时候才会临时放下10分钟。就这样过了2天，他被打脸了。掏出鸭蛋放在灯光下照射，里面呢看不出有任何变化，没有任何生命迹象。他开始怀疑这颗蛋是不是已经坏了。查阅资料后才知道，鸭蛋呢通常需要28天才能孵化，那现在只能继续孵化。就这样来到了第3天，再次放在灯光下照射，发现里面竟然出现了一个小黑斑，看起来胚胎已经开始发育了。他欣喜若狂，马上呢就要当爸爸了，想想呢还有点小激动。来到了第7天，可以明显的看到小鸭子已经开始动了。终于来到了第28天，也就到了预产期，鸭蛋里面已经空了一部分，但小鸭子还是迟迟没有破壳，他有点着急了。紧接着来到第29天，睡着觉就感觉肚子有东西在动，掀开一看，鸭蛋已经破了一个小洞，还听到了小鸭子的叫声。现在呢他无心睡眠，时刻关注小鸭子的动态。又过了几个小时，蛋壳破得越来越大，小鸭子已经迫不及待的要出来了。他对着小鸭子吹气，终于虽然呢和自己长得一点都不像，但他还是很开心。接着呢就要开始给他准备食物了。苍蝇富含蛋白质，这就是最佳食物。小心翼翼掏出小鸭子，但他好像并不知道如何进食。把苍蝇放在水里，小鸭子试探了几下，也没有成功吃到嘴里。经过一段时间的练习，终于学会了吃饭，还越来越熟练。很快呢就把盘子里的苍蝇都吃掉了。吃完饭的小鸭子精力充沛，虽然还站不稳，却想着到处溜达。但老父亲又愁坏了，给他取个什么名字好呢？